上内幕这一集，欢迎收看《关键时刻》，我是陈莹。习近平发表了最新的新年谈话，他亲口表示，过去3年的乙类甲管是正确的。换句话说，习近平再度肯定了过去3年强硬的清零手段。但问题是，这3年的封闭之后，疫情还是在延烧，甚至我们看到的是，一直到了放年假前的最后一天，中央企业的薪水还是发不出来。信访局挤满上访抗议的人潮，该热闹的北京王府井大街反而是冷冷清清。习近平口中所谓正确的乙类甲管，更是直接丢掉了中国的人口红利，而导致劳动力等一连串的经济指数的下降。所以呢，《纽约时报》直接点名了，中国就是把自己逼入了绝境。好，今天呢，我们将邀请到的几位来宾来参与讨论。首先是财经专家黄世聪，陈好，大家好；战略专家林廷辉，大家好；时事评论员李正浩，大家好；全球防卫杂志采访主任陈国民，大家好；台北市议员徐巧芯，大家好；还有资深社会记者林玉峰，大家好。好，所以是从我们看到的，当习近平今天出来发表了新年谈话，但反而是从他脸上的表情，我们看到了这个中国新年真是充满了不安。对，没错，因为中国目前的疫情正在爆发之中，所以你看，习近平在跟这个除夕前跟这个干部在连线的时候，你可以看到他整个脸来说的话，看略显有点苍老，然后头发上面也有非常多的这个白发的这个状况，这个过去呢，在中国领导人是比较少见的。那当然了，他要为他自己的疫情管控觉得说非常好，因为他过去3年实施所谓的乙类甲管是正确的选择，也就是说，经过这3年来换得现在我们可以乙类乙管解封的一个状况，所以他认为是 OK 的。他也提到说，这个疫情的这个尽头快要看到了，要大家再撑下去。可你看啊，事实上他的整个脸色并不是太好的这个状况，就连接下来在这个之前出席所谓的中共中央军委的这个晋升上将的典礼里面来说的话，你看他的表情也都是相当的严肃，而且相当的似乎是若有所思的感觉啊。那为什么是这个样子呢？因为呢，主要是因为目前中国是到处都有非常多的这个状况，远超乎习近平能够控制的这个范围。第一个，现在到处呢都是在跟你讨薪水，对，从中央政府到地方政府，然后到民营企业、私营企业，全部都是你过去几年欠我的钱没有还，赶快还我。这是在中国到处都点，而且不但是领不到薪水啊，甚至还会被讨薪水，让员工把薪水吐出来。没错，你看还有被要求交回薪水，所以你知道，实际上现在整个状况是这个样子了。紧接着就是说，习近平曾经说过要过年的时候要有点烟火气嘛，需要说要来拼经济嘛。但是你可以看说这个目前的这个状况来说的话，王府井大街整个你应该很热闹的街头，到目前为止都没有人潮。那你解封不是为了要刺激经济吗？就没有人潮在上面。另外就是因为紧接下来的话，现在正在春运的过程，那春运过程把很多城市的人带回乡村之后，现在他们更担心的是紧接下来的这个大爆发，搞不好会到乡村去。那乡村去的话，单日的这个根据国外媒体的推估，搞不好单日会染疫的人数会有3.6万人啊！所以这么多状况来说，习近平当然是显得相当忧心啊。所以我觉得在这个过年里面来说的话，我相信习近平或者整个中国一定会绷紧神经的一个局面。其实不只是绷紧神经啊，习近平说这所谓的乙类甲管是正确的，但问题是现在的中国经济似乎也给了大家一个很明确的答案。对，没错，我们看事实上这个习近平整个是有点焦虑的这个感觉。为什么？你可以看到现在我们给大家看几个画面，他们信访局啊，信访局就是你可以来这边，这个你要有维权的时候，你可以上来，就没有。现在信访局的这个里面来说的话，到处都是挤满了这个讨薪的工人，有的从大江南北跑到这个信访局，然后就在这个地方说，还站在高楼上，怎么一回事？因为就讨不到薪水啊，站高地这边看，然后有没有机会进去里面讨个薪水或者怎样的局面？那你看，甚至连这个清洁工他们也上街讨薪，因为过去一段时间里面来说，清洁工的确是在整个疫情的过程里面，他们是非常辛苦的，可能还要打扫一些所谓的可能有 COVID-19 的一些相关的废弃物之类，就没想到他们还是没有领到薪水。你看，大家都拿着布条，现在中国各地不是拿春联出来，他们是拿着白纸写的布条出来，对，就出来抗议，所以就觉得这个春节的气氛很奇怪。那另外，甚至连这是什么呢？一个中国的央企叫中国铁建。它其实是中国非常大的这个，包括说建高铁的时候有非常多的工程都是它包的。就那样，在中国铁建的这个公司里面，
哎，你看这些所谓的，就这个，这他们的大厅。对对对，那这些你说这个插着这个手的啦，或者在这边站的，他们是干什么？在领红包，对，讨钱。因为他们说，哎，你过去欠我的钱，你也没有还。你看，整个看过去来说，这些全部都是要来讨钱的，而且他们索性呢，就站在你就霸占了你整个大厅，你不过我钱，我也不要，我要回去，反正我也过不了这个年。所以呢，他们就在这个地方就在那边跟他讨钱的一个状况。另外还有什么？更惨的，因为公务人员说，哎，这个公务人员我们这个过年的时候可以领到这个红包啊，不好意思，陈颖，假设你是公务人员，哎，我是啊，目前为止的财政困难，那我们发了一个债券，请你申购一部分，哎，我没办法，不但没办法领到钱，你还要买这个我们政府的这个券，而且我还不能跟你拒绝，对，还不能拒绝，所以你就知道没饭碗了。真的非常惨，那很多人就说，哎，我们的公务人员现在已经变成是地方债务的接盘侠了。好，那你看大家都是缺钱，那你既然没有钱的话，所以你也不会消费。所以事实上，你看这是什么？这在北京啊，北京照理说了，这个时候应该是这个过年前的这个采买大，应该是最热闹的时候啊。你看我们这几天的这个迪化街，到处都是人啊，对不对？台北市今天又塞车了，李正浩又觉得很生气，对不对？但是我们现在目前为止，我们中国都没有这样的状况。你看中国目前为止来说，一片萧条的这个状况。你看就这样空荡荡的一片。对，北京市，我从来没看过这么空。对，没错。你有觉得说这是在解封的时候，这在封锁的时候？不是，不好意思，现在是解封的时候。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我们看它过年的时候，其实北京最热闹，大概就是王府井大街那边有非常多的 shopping mall， 还有夜市。就像现在也是，你看几乎都没有人，你就觉得说这个一点都不像是过年的气氛。所以今年呢，搞不好是一个甚至我觉得比过去2-3年在封锁，在这个严格清零的时候，都还要更不像是一个过年的这个气氛。好，但是从我们知道啊，说现在虽然已经开放了，现在已经根本没有在防疫了，但是现在让大家担心的是，城市里面的疫情恐怕蔓延到农村，因为春运早就展开了。对，所以我才说了，中国接下来一段时间的疫情恐怕会更加糟糕。我们今天给大家看一下一些比较算是偏乡的地方，这个地方，这在北京的这个新庄，它其实这个地方你看，因为乡下人口死亡非常高，他们也没办法处理啊。他们当地已经没有火化场可以焚。它这个是一个个的坟墓。对，它是一个一个坟，它不断的挖，不断的挖。可能你就是 COVID-19 过世的时候，他就只能先把你埋在这个地方，就这样。你看，哎，好多坟在这个地方。他说这个怪手是一直不断的动工。那不只是这个样子，那最近中国有2个产业真的是大发利市，可是这是很悲哀的事，一个是丝带厂。丝带厂，你看他每天，你看这个，你看一个这个字就知道这是丝带。他每天可以接数个千万订单。对，他说，哎，现在订单太多，不是一个，是好多个。千万当然是有点夸张，是他意思说，我们接的订单实在太多了，你知道，哎，大江南北的这个订单都来了。那除了这个之外，还有另外就是棺材业。你看棺材业目前也是一样，你看日夜赶工，本来这个棺材在这个过年的时候，其实他们都要休假，就没想到没办法。你看这整个这个车就这样载出去，而且真的是一直不断的载，而且甚至连已经这个生病的这个制作棺材的人员呢，你生病没有关系，你就回来，照样工作。我真的没有办法想象是什么样的一个世界，丝带厂甚至棺材都来不及赶工，这死了多少人？因为没办法，他们目前他们那个疫苗无效。然后整个医疗崩溃，那你又不跟人家辉瑞买 Paxlovid 什么药，你也不要买。你现在就是一个算是手放开的这个状况，那到底多惨呢？有人就形容说，其实，在某些地方的乡村里面，是已经进入了屠村的阶段。屠村了？为什么屠村？你看，他就说，哎，我们村里面已经死了200多个人了。那200多人是什么意思呢？你看。我们如果以台湾来说，一个村里面根本没有多少人，就死了200人，那跟屠村有什么区别呢？所以你知道，事实上现在大家关心的其实不是大城市，现在大家要关心的是真正的这个乡下的地方。特别是你看，中国现在公布一件事情，我觉得让中国民众更是无语问苍天，因为他们原本跟这个辉瑞在谈这个 Paxlovid 的这个授权，对，就目前为止他们就索性不要了，我们不谈了。为什么？因为他就说你给我们价格太高，哎，可是给他们价格又很高吗？人命难道不值钱吗？台湾跟辉瑞买的价格是中国报价的2倍多，很多先进国家都是这么贵。他就说，哎，你们跟我要的价格太低了吧？他就说你们怎么可以跟我要的价格比萨尔瓦多的价格都还要低？这不合理啊！所以嘛，他等于是说就是要辉瑞让步，但是辉瑞根本不给他让步啊。他说你至少给我们合理的价格嘛。所以你看。至少现在，他们几乎是没有找到任何的方法在解决目前的 COVID-19。我们刚才说的是短期间之内的麻烦，但是中国有一个更长期间的麻烦。更长期的麻烦，就你知道，因为前一阵子中国不是公布它整个人口2022年的人口出现一个下滑85万的这个状况吗？是。就没想到这几天国外媒体全部都在报道这个消息。你看，这是纽约时报中文网，你看
一个人口萎缩、老龄化的这个中国可能将自己逼入绝境。那这是《华尔街日报》，中国人口下降是比经济增长更缓慢、更严重的这个问题。人口下降是这么严重的问题？对，那你看连 CNN 都报道，所以这样事实上，这个还不是他们讲哦，这个之前伊隆马斯克也嘴过这件事。伊隆马斯克曾经在推特上面说，你看人口崩溃给文明的带来巨大的危机，也就是说，他讲的也是中国，他其实当时就讲的是中国。那的确的，为什么？因为中国现在不只是人口减少，陈颖你知道吗？这个只要人口一开始减少的国家，它国力通常都会非常衰败，国力都会跟着下降。为什么？日本大概约莫在2010年左右开始衰退，人口减少。你看它这10年来，它经济真的就表现得非常非常糟，而且对中国来说还有一件事更糟糕，什么事？就是说它不但人口在减少，它还面临到老龄化。老龄化，各位知道吗？我们都觉得说，中国是一个新兴市场的国家，对不对？但是问题是，你知道，美国的平均年龄是38岁。中国现在平均年龄已经39岁了，所以它比美国都还要更老啊！所以你知道，事实上现在它面临的问题真的是但是呢，你老龄化跟人口减少问题呢越来越严重。因为根据统计呢，它的未来每一年的时间里面，它会约莫减少500万到1000万左右的可以工作人口，对，但是会多增加500万到1000万左右的老人，所以这个国家的年轻人会越来越压力越来越重，压力越来越重的时候，他越来越不想生小孩，就形成一个恶性循环。所以说事实上现在中国面临的问题真的相当巨大。也因为有短期的这个疫情的因素啦，经济的这个因素啦，还有长期的人口减少因素，也难怪习近平真的是满脸愁容的这个状况。好，所以正好现在中国面临这个大问题，就是说呢，不但是人口急速的下降，而且人口老龄化。很多年轻人说，我现在根本不想去当兵了，因为我身上的负担太沉重了。但问题是，现在的中国他们要面对的，还包括了周边许多的国家在拉帮结派，全面抗中啊。对，这个抗中保卫网是真的蛮夸张。第一个先讲日本，日本现在开始拉帮结派，这很意外啊，因为过去日本它是经济强国，它是科技强国，对，可军事上坦白讲，这2年才突飞猛进的。结果呢，岸田文雄最近不是出访法国、英国、意大利、加拿大跟美国吗？对，他去了法国之后，签订未来日法要联合军演；去了英国之后，未来日本跟英国要互派联军，互相驻军；去了意大利之后，跟意大利签署战略伙伴关系。那加拿大跟美国，本来日本跟加拿大、美国就一直在去做所谓的军演啊、演训，所以日本在这一部分坦白讲是非常非常积极的。好。这是绑在中国门前面的一个钉子，那中国门后面的钉子什么？是印度。印度是这样子，印度最近非常非常积极的融入整个以美国为体系的整个军演体系。印度它期待什么？如果我把中国斗垮了，中国世界工厂要转移到哪里？转移到印度嘛。中国是世界市场，转移到哪里？转移到印度。苹果就已经要去啦。对，所以印度跟中国竞争是有它国家战略考量，就是说中国只要倒掉，中国世界工厂跟世界市场的位置都会跑到印度。日本要跟中国竞争是，日本要恢复到过去那种军武强国的话，它必须让美国信任日本，要让美国把日本的捆绑锁解开。所以日本跟印度刚好是美国插在中国门前跟门后2根钉子嘛。印度现在是这样子印度跟法国既然要做这个瓦罗纳2023年的军演，瓦罗纳是什么？是婆罗纳省的。婆罗纳省是印度文化里面一个天海之神。这种天海之神，他平常做什么东西呢？你看天海之神就是空军跟海军嘛。所以这一次印度跟法国做那个瓦罗纳2023军演，他就找什么？法国的戴高乐号跟印度的驱逐舰一起来去做军演。法国的戴高乐号是现在最先进的航空母舰之一。对，结果呢，过去法国你一直觉得法国是绥靖主义，好像不愿意太多军事。可是刚谈了嘛，法国要跟日本军演，现在法国又跟印度去做军演，而且这个军演呢是做航空母舰军演，是在印度洋这边去做军演。所以你可以看到，来到印太地区的欧洲国家，除了英国之外，法国也掺了一脚啊。而且呢是非常非常复杂的嘛，有的跟日本合作，有的跟印度合作，有的是日本跟印度合作。所以你看印度在最近光是什么6月底的到8月初，就去年6月底到8月初去参加所谓的环太平洋军演，然后呢在之前呢参加美国跟澳洲主导的漆黑2022年的空中军演。而且呢，未来印度会有美日印澳的4方安全对话，然后呢会有AUKUS嘛，英国、美国跟澳洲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潜舰联盟，
而且呢，日本现在传出来也要帮这个所谓的澳洲做潜舰，所以阿克勒斯变什么 J 阿克勒斯，就像这个本来是 AUKUS， 现在前面加了一个 J Japan， 对，多一个 J 就变 Japan 的部分，所以你可以看到这种包围网是合纵连横的，等于说取其长补它短，对，然后用它的长来补我的短，大家在里面都有角色。台湾自己在里面也有角色啊。我们最近台湾做一系列的军事改革，就是来自于这边嘛。好，最扯的事情是什么？南海连菲律宾都要翻盘，连菲律宾要翻盘，他们之前不是感情蛮好的吗？跟中国。可是问题是菲律宾换总统啦，杜特地下台啦，杜特地亲中啊。可是现在换的总统叫做小马可斯，小马可斯是延续他爸爸大马可斯，就马可斯总统亲美的路线嘛。所以现在菲律宾现在很清楚，他告诉大家说什么？小马可斯直接说。中国在整个南海不断变化的事态哦，让人夜不成寐，日不能安枕，大部分时间都让我辗转反侧。他讲什么？你中国在这边的入侵，让我菲律宾很不安心啊。那美国看到这个路线，赶快当然去拉拢菲律宾啊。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会议，这个会议是什么会议呢？这个会议是美国国务院的亚太驻青哦，去访问菲律宾，就这位。美国国务院亚太驻青，所以美国其实已经到菲律宾，已经在开始做这种布状的动作。对，要去插钉子啊。那如果最后菲律宾可以整个靠向美国啊，美国是有可能重新在菲律宾驻军哦。对，这个是美国一直以来最希望。好，所以呢，现在看起来美国就是要把台湾打造旁边一个铜墙铁壁。那么国民，我们之前一直讲到说啊，其实台湾我们一直有我们自己的长程飞弹，甚至呢可以射程达到1000公里，直接打到北京都可以。但是现在出现了一个很大的问题，我们有飞弹，但是没有飞弹车。这个部分呢比较麻烦。其实最近这个新闻是一个龚家正前院长、雍正院长，他出了在中国近代史出版一本书啊，那大家才发现说，原来我们早就有发展射程1000公里的云峰飞弹，还有一款飞弹是直径1公尺但是长度10公尺的不明飞弹。但是无论如何，就是说，第一个就是我们有飞弹飞弹科技发展很成熟那现在问题是，我们看到的这个右下角一个部分，我们好像有部分的现役的然后现在比如说中科院，然后一些军工的集团的代表去做什么？去捷克拜访到神剑陆军公司。那神剑陆军公司这是什么公司呢？它是专门做拖车头的公司。那各位觉得说，拖车头怎么这么重要吗？对，没错，这些重型的拖车头做什么呢？除了载货柜之外，它也可以来载飞弹没有错。就是说我们现在这个中科院他去拜访这个捷克陆军神剑公司做什么？就是要寻找比较大的拖车头。那这个拖车头呢，据报载它可以要12×12，什么意思呢？就是说12轮呢都可以独立驱动。换句话来讲它的承载力很多。那这代表说我们的原本的飞弹科技已经射程增长那第二个可能载重量增加，但是飞弹增长跟增多这是一个好事。问题是你有弹没有车，因为盖不出来吗？因为我们之前比如说有中船，现在改台船我们有中钢有大炼钢厂我们到大造船厂甚至我们都可以甚至我们有汉翔也有做部分的飞机可是怎么好像连那些拖车的都好像做不出来那我们听众如果有印象的话，可以看到我们好像连火车的车头好像也是要从船运过来那上次的拖车头有可能是欧洲过来，有是放过来。那为什么这个拖车头这么重要？其实我们可以看到下这样说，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案例就会看到说这个图片显示说这个右片的照片的右边看到一些红色的部分，红色的部分表示什么意思？就是说这个飞弹发射车呢飞弹发射出去之后呢，就是这一张红色的部分表示说它的尾焰比如说飞弹尾焰温度很高嘛，这个地方对这个地方对，比如这个是飞弹发射车，然后呢下面第二张那个是自走炮，那自走炮的话拖车的对这个更麻烦，就是说自走炮的话，大家把它想象说，你要发射炮弹的时候，那你发射第一发的时候，它会有后坐力那等你发射第二发的时候，有些工厂是做不出来的，它的精度会差了，它回不去是吗？不回去，它精度会差，就是说精度会差的，咚当一声，好像回不去了。所以其实光是这个车头的制造都是一个很大的学问。但是无论如何，第一个就是说，这些车头或车身，第一个它耐高温第二个它耐高压。那通常虽然说现在的复合科技或者说冶金技术这么发达可是一般据统计下来这个飞弹发射车的拖车头大概你大概发射飞弹20次3次基本上来讲都已经要报废了，因为这个没办法，因为飞弹温度很高。那我们现在虽然说我们有发展这个中长程飞弹很棒很不错，但是我们还有一个隐忧，就是说我们可以发现说我们三军陆海空军的这个三军的飞弹发射车或者说雷达车，怎么好像的
各个厂家都有哈，所以这个是蛮奇特。那其实我们一般来讲哦，这个戏称叫所谓万国牌。万国牌就是说，我们可以看到说这些军用车辆哈，军用车辆拖车头哈，前面哦，我们就是看这个前面的车头。那其实前面车头对它都有一个标志哦，比如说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拖车头，有宾士的，有 Volvo 的，然后有 Iveco， 还有瑞典的，甚至还有大宇的。那这些拖车头呢，都在我们的三军服役。现在有个问题来了，比如说我们以海锋大队来讲它的一个飞弹发射雷照常规来讲它要出动比如说一辆射控指挥车，一辆雷达车可能4辆飞弹发射车。那假设这3个车型，他们的车厂都不一样那其实我们要算平均故障率。有时候万一今天是个 A 车厂的车故障，大家要一起出去因为这样一起出去，然后一起出动的话，其实那个飞弹发射点才能形成战力你不能说缺一不可。那现在好了，如果说这个后勤没有统一的话呢，万一今天是 A 厂的车故障，明天是 B 厂的车故障，那我就请问说，你们什么时候要出去野外做一起演习吗？所以其实因为你要必须全部拉去野外做演习，那其实中国叫拉练拉出去演习，你要实际去测试才知道说，你这个飞弹发射车能不能用？所以其实我们会忧心忡忡说，我们固然发展的这种长程飞弹不错，很棒。但是我们有车可能没有有弹没有车。那现在来讲，其实中科院他们现役的一些官员已经出去向捷克这个国家去。好，所以请回，其实我们看到台湾自己呢，飞弹系统、飞弹车逐渐到位，逐渐成型。但是呢，我们周边的国家，包括了日本，包括了印度，甚至连法国、英国所形成的 AUKUS 现在变成 JACUS。那么我们还看到菲律宾现在呢也欢迎美国一起来加入了。那这又代表了什么？对你看到这整个印太国家都在做合作的动作，而且不仅仅只有印太国家，你看法国也跟印度来进行这个在印度洋的联合军演，而且他们更好玩的事情他们是16号一直演习到21号，你看演到除夕那一天，你知道吗？就是不让解放军有任何休息的时间，甚至我还怀疑，因为像2、3年前的时候，美国刻意的也在大年初1的时候跑去跟人家南海进行自由航行，就是不让你过年，就是不让你要过年，因为你基本上中国人都会什么，都会过年的时候都战备需求，当然就会有一些人都要放假了嘛，对不对？然后呢，都稍微松懈一下，结果他刻意的就选这个时间来跟你这个挑衅所以可以看得出来就是说，其实在西方国家他们没有过年的，所以他们愿意在这个时间来故意在各处煽风点火，他们没差呀。对，但是你可以看到这个康达那个康达其实到了菲律宾之后他们有给那个菲律宾有很多相关的设备或者相关的这个合作计划。其中有一个很好笑的事情，就是说他竟然要在那个巴拉望省来进行打击那个盗采野生动物、植物的相关的这设备给菲律宾。为什么要做这件事？巴拉望省就是离南海最近的那个省他只是用一个名目说我要打击这个海洋野生动物被你这个超额滥捕之类的，但是我要给你相关的设备，那个设备是什么？可能就协助他提供海巡相关的这个海上警察相关的配备这个就在强化什么？强化菲律宾的这个海上作战能力嘛。就代表什么意思呢？就是说美国在其实看到，因为1月初的时候，小马可斯才跑到北京去，就跟习近平在谈那个这个中菲能不能在南海进行油田的合作那中间的那个价格基本上谈好的价格可能有高达多少？高达5000多亿这个台币左右。为什么5000多亿？因为包含要购买菲律宾的相关的农产品，榴莲或是相关的当季的水果等等之类的。你看他不买台湾的水果，就把那个相关的这个钱呢都转移到菲律宾这边来。那为什么呢？他在跟菲律宾示好，但是菲律宾同样的美国也认为说，菲律宾你这个小马可是以前马可斯家族就在美国被美国是保护的嘛，所以小马可斯基本上被视为是跟前总统杜特地不太一样，他是应该比较亲美国的。好，小心。现在苏贞昌院长他选在小年夜前一天的傍晚，他在脸书上面发表说，他要率内阁进行总辞了。这个时间点他所做的这样子一个宣誓，你意外吗？苏贞昌终于离开了，好，这个真的是过年前给蛮多人的一个大礼物。但是呢，这整个过程可以说是一波三折。其实我们在上个礼拜呢，所有人都觉得苏贞昌已经要走了吧？可是呢，一直到这个最近，好像自从袁崇焕的这个比喻之后，他就觉得苏贞昌的意思就是你敢换掉我蔡英文，你就是崇祯皇帝。所以他就想说，是不是开始有了变数？而且
今天上午的时候一度还传出说，本来预计的新任阁魁人选，陈建仁他说什么？没有啊，总统从来没有找我谈过，他没有被征询，外面都传成这个样子，他没有被征询。然后大家就想说，那如果不是陈建仁要接的话，那该不会苏贞昌要继续做吧？所以今天大家都非常非常关心苏贞昌的动向，因为今天也是国会的最后一天嘛。然后呢，今天下午3点半的时候，这个苏贞昌到了立法院的议场，出面跟立委致意，然后他没有说话，一大堆记者问他说：“请问你会留任吗？好，等一下会跟蔡英文总统见面吗？”然后他进到议场里面呢，就开始很多的绿营的这个立委给他送暖，然后很多女立委抢着要抱他一直比耶，就是送暖到你会觉得说，该不会苏贞昌没有真的要走吧？我吓一跳我还以为他要当立法院院长是，这感觉是要升官发财了嘛？怎么会像是一个要离开的人呢？尤其他是因为败选而应该要离开负政治责任的嘛。结果呢，就有这个直播什么？苏贞昌的车队4点左右离开行政院，前往总统府，大家就非常关注去总统府到底要谈什么。果不出其所然就是呢谈说他要辞职的这个问题。可是我们可以看到苏贞昌的脸书里面提到呢，他呢似乎是把他这个那么晚才离开的事情推给了这个蔡英文总统。他的意思是说，我在呢2022败选之后，我马上就跟蔡英文说我要辞职啦。可是因为这一大堆的这个有的没有的事情，所以我必须要留下来笑骂由人。就像他的女儿说的，我爸爸很爱为国家做事。所以这个事情是终于他辞职了。可是问题是现在大家要注意他还是一样是看守的内阁。为什么呢？因为他还没有开临时的行政院会，也还没有发布正式的新的阁揆民选。现在目前都只有一些爆派的资讯而已。所以抱歉，我们这个过年的年假，虽然苏贞昌已经口头告诉全台湾的民众他请辞了，可是实际上的行政院长还是一样是苏贞昌。但是呢，他虽然要走了，我们可以看到他很多的后事都处理好了。什么叫后事呢？就是呢高阶警官的158人调动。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说苏贞昌一定会离开的原因因为很少见到这么多的长官进行调动。其中有一个特别令人注意到的人事案，他是龙潭的这个桃园龙潭的分局长，叫做蔡坤义，他是中央警察大学62期刑事警察学系毕业的。然后呢，他升官升得非常的快，而且这个人会被人家注意到，是说因为他似乎跟苏贞昌是有姻亲关系。他已经否认了可是呢，据说他们的关系确实是很好的，包括呢他是不是有去证婚等等的，这都是现在坊间大家的这个传言嘛。但是呢，我们从他的这个升迁来看，真的是非常的快，因为他本来做桃园市的龙潭分局长只做了多久？1年而已。3线2星他刑事局的警政监，说真的，你直接这样子升迁那会让大家觉得说，为什么？那现在他们的解释是说，是因为看中他的科技侦查的专业背景，所以希望可以协助刑事局的科侦业务。可是这让大家感到什么？就是你跟苏贞昌有关系的人，是不是在这一波158人的大调动，你就被放在里面，然后能够快速的搭火箭？意思是说，苏贞昌他虽然离开了，可是他的子弟兵或是他的人情战，都在这一波里面前1个礼拜当中已经都安排好了。所以我们就觉得说呢，现在大家会想到的是还有很多的问题是待解决的。如果苏贞昌把这些事情处理好的话，或许今天他不会变成是人人喊打、人人叫骂、人人希望他走。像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健保署的这个泄密案泄密案我们先前节目里面有讲了很久我们说什么？泄密案好像是有一个叶逢明、李仁辉跟谢玉莲，其中2个人呢，其中3个人他们都是10万交保，限制出境跟出海，感觉好像说他们就是被抓到，就是泄露国安资讯的，泄露国安机密，泄露我们的健保个资给其他人。而且小新，这让人民很没有办法接受的是，你今天泄露的是2300万人民的健保资料，而且还是泄露给对岸。结果健保署告诉我们说，没有任何泄密的迹象。是，本来呢这个涉案情节升高到呢，已经是包括警察、调查官、移民署都在管了，然后就想说这是一个国安问题，上升到国安问题。可是呢，今天呢，政风室主任这个健保署政风室主任说，他们呢第一个叶逢明没有被配发过这个账号的查询权限。第二个是一直，因为我们就讲说，为什么他们要一直去查大家的健保资料？结果现在政风室主任他们调查是说呢，这个谢玉莲他在107年有6天内查询了10万多笔资料，是为了退休年金改革的影响评估，所以才查询包括国安、军情单位等公务机关的投保资料。所以呢，他请外界不要再过多的联想跟解读，查了3万多笔的另外一个理性的，现在目前还在继续调查当中。也就是我们前几天讲的，他们不断去查这个东西。现在政风室的主任出来讲说，你们大家都不要想太多了，没有这回事。那请问，我们现在的健保资料外泄是事实吗？
我们现在的包括华航、健保署跟内政部的相关的资料，都已经是外泄的事实状况，都是事实。可是我们查了半天，到底是谁泄露出去了？我们到现在都还查不到。这就是让大家觉得非常疯狂，就是怎么会从2020这几年来到现在，那我们的资安危机，那为什么会处理成这个样子？那不管是说我们的检调单位也好，或者是说数位发展部的唐凤也好，甚至是你们健保署自己的内部调查，都应该要赶快把事实厘清，还给人民一个真相，并且避免类似的事情再次发生。